身为一个全台走透透、深入体验在地客庄文化的背包客，知道山湾有许多苦茶树，本来想找茶树果实，却找不到。在地陈大哥告诉我，现在过了采收期了，不过他有留下茶树的大小果实，可以给我看看。这个就是大果哦，对，它结果的果子是这样。它是有点绿色，有一点点红色。对，没有褐色它晒干以后变褐色了。一般呢，我们这边产的呢，它长大以后成熟以后呢，小果呢是这种情况，就差了很多。哦，其实大果跟小果的这个体积啊不一样。对啊，就小很多哎，大概小很多。所以这个的采收很比较辛苦，比较难采收。小果体积小，不好采收，而大果则是要完全靠人工才能剥壳榨油，都不是容易的事。接着，我要试看看如何用铁锤来敲开大果的壳。啊，我是不是太用力了？没有，它那个是这样是正确的吗？它那个是空心的。哦，空心的哦，有分空心的。对。我说我太大力把它敲碎了。那个都没用的，那芽果。哦，我们一般就是说芽果。哇，那我这样就好了吗？这样就是籽就完成了。还没，这个我们真正的要的话，这个第二层壳还要再想办法给它剥掉。它不剥也可以榨油，但是榨出来的油比较涩，品质比较不好。就用这种。所以最后这个才是真正的榨油。所以我们你看那么大，我们主要就要这一点点的来榨油。所以这个油很多，你稍微用手指这样一捏，油就出来了。哦，原来这个大果茶籽啊，它有分外壳跟内壳。那真正要榨油的话，是用这个内壳里面的这个果肉啊，才能榨出那个油出来。对。陈大哥说，苦茶籽榨出的油非常纯，可以直接喝。我生平第一次喝油，真的很顺口。他还说，把苦茶油跟面线拌一拌，就是他小时候常吃的一道客家料理，让我也来品尝看看。这个味道啊，真的是非常传统，非常简单。原来苦茶油啊，它除了做料理之外啊，其实我还看到了我们客家人物尽其用的观念，将榨油后的这个茶渣啊，也可以做有机肥料。这种环保、珍惜、不浪费的内在精神，我觉得真的非常值得佩服，非常可贵的。